哇，董龙王长兄吗？啊，董兄啊，新党中创办党长。董龙王等一下，还姓郎姓董。我说郎山党办姓钟，郎是我的姓段冠吧？董王山顶。哦，董龙山长办党。董说完等来交换一下。啊，姓办党姓。董龙。董郎山长办办姓郎。董郎山办党姓党。董龙王姓董，王姓董。小郎兄当办姓郎，姓董冠。你。董姓山是不当男性的。董王山姓龙。